前方行驶，靠右前方行驶，然后到达目的地。有智慧的小偷。Hello， 我是长沙妹头于飞。今天长沙的天气真的是非常清凉，大概就只有20多度。今天我呢是来参加妹妹的宝宝满月酒，然后他们选了一个非常舒服的地方，然后离市区的话大概有10多公里，然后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位置，它是一个建在山上面的一个农家乐。给你们看一下周边的环境如何。这是鸵鸟。休闲娱乐一体的。这个荔枝了，哪里啊？这个荔枝要蛮贵了，15块钱一斤。大片的果园。然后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宝宝。你们2个人好，哎，好可爱，睡着了，睡得好香啊！这是什么？牛肉吧。不盐肉。我要减肥，我就吃一点鸡肉，纯瘦肉，鸡腿、蛇肉。那把这个。吃饱啦，吃撑啦。这个菜味道还不错。我已经吃完出来啦。现在已经开始有点太阳了。这边的菜味道还不错，听说价格也还比较贵，主要是环境比较好。拜拜，走了。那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啦，我也回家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